那个生日快乐！完了，祝你天天开心。然后就是别老那个什么，当着大家面骂我呗。哎，我没有了，没有骂就是凶。<笑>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没有，我以后好好改正。好了，这是我的问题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谢谢杨姐姐，我错了。我现在说跟你说的话，我都记住。我只要我觉得我做的不好的地方，谁跟我说我都会改，真的。这是我觉得我活到现在为止最大的一个优点。现在改不了了，这没办法，天生的。